大家好，我是小安，欢迎你来到我的频道。非常感谢您在百忙之中观看我的视频。肺部有痰总是排不干净，反复咳嗽，2个月、3个月都没有好转的，无论吃什么药、打针都没有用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老方法，陈皮加它，堪称是神仙化肺药。早上吃完，中午就没有痰啦，咳嗽消脂，肺部的痰全部排干净，效果立竿见影，特别的好用的。今天就把这个方法详细的分享给大家，我们跟着视频了解一下吧。陈皮性温，服用之后可以很好的通气健脾、解腻优化痰的，而且还可以止呕的作用。如果我们出现了咳嗽、痰多、食欲不振，或者是消化不良的症状、胃部的疾病的时候，我们可以泡陈皮水喝，能够特别好的促进身体的恢复健康。陈皮还有美容养颜的作用的，陈皮中含有大量的有利于身体健康的维生素 C 以及香精油。平时我们食用的11点陈皮和茶叶一起泡水喝，可以很好的提神通气，而且可以令气味更加的清香。我们服用陈皮之后，能够特别好的将身体体内的毒素排出体外的，这样能够更好的促进体内的内循环的协调，皮肤会越来越好的，而且人越来越漂亮。如果出现了感冒伴随着咳嗽的情况，我们可以把新鲜的陈皮放到锅里面，用来煮水喝，加入适量的白糖服用，这样不仅能够帮助身体发汗，而且可以快速的令身体的恢复健康。陈皮当中含有的挥发油有刺激性，可以很好的去痰作用的，使痰液容易咳出。陈皮一定要选择5年以上的陈皮，这样发黑的陈皮，这样的陈皮药效比较好的。再准备罗汉果，罗汉果性味甘凉，归肺大肠经，属于止咳化痰平常的药，主要的功效可以清肺利咽化痰，润肠又通便的。最常见的食用方法，把罗汉果泡水喝。那么罗汉果泡水喝到底有哪些功效呢？第一，能够清热凉血。罗汉果性味甘凉，可以清热凉血的作用，对于咳痰咳热患者，或者是后期服用罗汉果泡水，都能够清热泻火、生津止渴的。第二个好处，可以清咽利喉。罗汉果具有清咽利喉的作用的，特别的适合平时讲话的人使用。如果你感觉到喉咙不适，每天我们用1/3的罗汉果泡水喝，饮用还对慢性咽炎患者有帮助的。慢性咽炎患者可以每个星期服用罗汉果泡水，对嗓子进行保养。第三个好处，可以降血糖。罗汉果虽然很甜，但它不会产生热量，因为这种甜味呢来自于三萜类的化合物，非常的适合糖尿病高血压的患者，而且能够起到很好的抗癌的作用的。罗汉果中糖还有降血糖的功效，我们要把罗汉果掰碎，这样营养更好的释放出来的。我们准备苹果，苹果中含有的葡萄糖、果糖、蛋白质、脂肪、维生素 C、维生素 A、维生素 E、磷、钙、铁，以及苹果酸、柠檬酸，还有钾、钠。苹果所含的营养比较全面，又容易被人体吸收还有消化，适合很多的人群食用苹果。老话说1天1苹果，医生远离我。苹果具有很多的祛病养生的功效，而且是美容养颜的佳品。吃苹果可以防止高血压，因为高血压发病与钠盐的堆积有关系，有些人摄入的钠盐过多，导致高血压、冠心病等主要的原因之一的。而苹果是含钾量比较多的水果，可以将人体血液中的钠释放出来，有利于降低血压的。吃苹果可以缓解治疗便秘，苹果所含的果胶
可以防止胆固醇增高，减少血糖的含量。这样的吃苹果对预防糖尿病患者有很好的帮助。第四，吃苹果可以增进食欲。苹果所含的溶解性磷、铁易消化的吸收。苹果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、微量元素，特别是含有纤维素，可以帮助人体减少胆固醇的吸收的，降低脂肪的含量。第六，吃苹果可以理气化痰和胃的功效，清胃火，同时能够调节脾胃功能。中医角度来讲，百合偏寒、味甘，归心肺二经，具有清肺热止咳的功效，还能够清心除烦。百合可用于治疗阴虚所致的慢性咳嗽。古人认为百合助开液和，形象像肺，故能够润肺，还能够治疗慢性的咳嗽。往往此类患者表现为难愈的咳嗽，而且咳嗽表现为干咳少痰。现代医学认为百合含有多种维生素，还有很多粘液物质，这些物质可以帮助人体达到美容养颜的功效。除此之外，百合含有多种的生物碱，这些生物碱可以起到改善支气管平滑肌膜的作用，改善呼吸道症状。我们把准备好的苹果、罗汉果、陈皮、百合倒入锅里面，加入清水，直接焖煮就可以了，大约煮20分钟。亲爱的家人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容易，请您发来的小手帮我点个赞支持一下吧。您的每一个支持和点赞都是全您的最大动力。感谢所有朋友们的支持，谢谢大家。煮好之后就可以喝啦，我们只喝水，食材不要吃。祛痰止咳茶水煮好啦，经常嗓子不舒服的、痰多的、肺热的都可以喝一喝，能够好好的缓解这些情况的，能够滋养我们的嗓子，使嗓子清爽舒服，不咳痰，还能够去肝火、去燥热。经常咳嗽不好的，1个月2个月都没有好转，吃药也没有效果的，可以试试这道去咳止痰的茶水，还是不错的，效果立竿见影，喝上几次就有效果啦，嗓子舒服，而且不咳痰，又能够清肝火清肺热，非常的不错，做法食材都比较简单的。好了，家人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啦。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帮我点个赞，关注一下吧。点开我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的精彩视频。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帮我点个赞，关注一下，转发给身边需要的朋友们。感谢所有朋友们的支持，谢谢大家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